不知道哪个妖孽，连带着岭上那边的山洞弄清了缘故。哎呀，石头城，你这娃子真好骗！我可算是弄到这宝贝了！你咋还没走？你不会是想要回这宝贝？快走！ 不会还想要宝贝吧，赖皮，这样啊，我也不能白给，你过会再来，拿灵玉来换。
小猴子，我在这里，拨浪鼓摇一摇。你见过爹爹了？爹爹哪里去了？好可怕，大家围着我。他们都说是爹爹把村子里的人带去给妖怪吃了。骗我，我才不信。Thank you.
深，就有深渊；要天地玄殊，就有腥风血雨。我逃不掉，你也逃不掉。心法，我大圣根基，还有师父的脑袋，就为在这黄风谷底一时快活。小施主，老衲乃是小须弥山之主，法号灵吉，也是这鼠妖的看管之人。大圣陨后，六根不灭，散落到了世间。这贼鼠私下寻得其中一根，因自身修为有限，难以炼化，于是生了歹心。我不慎中了他暗算，连头颅也被他一并割去，
做了存放根器、修炼邪法的容器，连带黄风岭再次生灵涂炭，我之罪也。此番重回大道，全赖施主智勇无双。这世上应只有施主一人有资格保全此物。来吧，替我收好它。人也，兽也，佛也，妖也，众生自有根器，持优劣为次第，可乱来不得。你说对吗，孙悟空？风沙里走了这一遭，可曾寻到天尽头的古国？又可曾撞上虎鲳坠崖，石头打架？只怕你聋了耳，又乱了心，越是贪图完满，越是搜不干净。鼠与虎都一样，没天命又不认命，
小猴子，你听，那风里传来的都是求而不得的声音。救也救过，罚也罚过，躲也躲过，藏也藏过。先天一旦似，后天一把灰。八爪金龙又如何？动了凡心，菩萨也要吃亏。盘古至今曾见风，不似这风来不善。那场风啊，乱了金刚，惊了罗汉，文殊走了青狮，普贤失了白象，弄得三界震颤。哎，这般法术高强的孽畜，遇见识人的师父是他的福分，却也成了他的灾难。都说妖怪吃人，其实人也吃人，而且吃得更狠。那小小井底的公平交易与外面又有何不同？寿星牵白鹿，老君骑青牛，文殊做青狮，普贤遇白象。这巨虫说不准也是哪位的坐骑。信什么不好，偏要信妖。不遵天道，必将天灾。